怀不义，虐动脑，中共话自断手脚。北京泄愤难收场，美中必有一战。局势不妙，袁弘兵直言习近平恐遭致命威胁。已做撞击准备，台湾成功舰对峙共军长春舰。中共六区军演公告失效，台湾喊话绝不低头。华春莹荒谬言论上热搜，遭网骂。对于共军日前在台湾周边海空域实施的军事演习，专家分析打台湾不容易，中共如果敢挑起事端将自断手脚。日本退役海军将领香田洋二接受日本朝日新闻专访时表示，虽共军声称封锁台湾，但如果美军有部署，共军不可能轻易达到目的，而且要攻打台湾并非易事，尤其是想实施登陆作战，必须先将对手的反击能力削弱近乎为零才可以，这一点中共很难做到。此外，今次演习共军的军机和军舰多次越过台湾海峡中线，弹道飞弹还飞越台湾本岛上空，这些都是空前的举动，外界质疑中共是否会在今后将此举常态化。香田表示，共军无视海峡中线，共机飞入台湾防空识别区的情况今后可能持续，但是往台湾上空持续发射弹道飞弹的可能性比较低，因为这样的举动势必遭到国际社会批判，中共都不敢轻举妄动。香田认为，今次共军演习的着力点应该是宣泄中共内部的不满，而中共其实都想尽量避免中美关系恶化。另外，据中央社报道，澳洲战略政策研究所研究员尤伦伯日撰文表示，中共近日用实弹演习模拟封锁台湾港口，迫使船只改道，以避开台湾海峡和台湾东岸的危险地带。虽然是想证明中共的军力可以轻易封锁台湾，但都凸显中共国经济的脆弱。文章指出，如果中共真的封锁台湾，而美国展开反制，台湾海峡被宣告为战区，该地区所有航运的贸易融资和保险将会蒸发，而且上海、大连、天津等主要港口都依赖台湾附近海域的航道，一旦中断将重创中国经济。除此之外，对台湾领空的任何封锁都会导致商业航班中断，这个都会对经济产生很大的影响，尤其是进口台湾制造的晶片依靠的就是空运，一旦断供，中共将面临很大的损失。尤伦仲表示，中共若封锁台湾可能遭到反制，这个意味不单止是台湾的贸易会终止，运送至中国大陆北方港口的大量原物料以及要输出的制成品都会受到影响。美国众议院议长佩洛西访台后，中共叫嚣围台军演，针对今次演习，中共官媒发布了大量影片和评论，直此大肆宣扬共军先进的军事能力。前新加坡外交官比拉哈里·考斯金认为，这种炒作是习近平的面子工程，因为他不可以在二十大前夕显得软弱，但因为中共最后阻止不到佩洛西访台，所以中共必须将回应变成一场秀。日前，中华民国外长吴超燮接受 BBC 采访时警告说，中共领土野心不只是台湾，中共长期试图在国际上孤立台湾。他说，不是台湾挑起了这场危机，而是北京正在试图改变规则，而保卫台湾是我们自己的责任。《华尔街日报》报道指，中共环台军演意在为台海战争做准备，国际社会一再呼吁中共克制冷静。据美国之音报道，澳洲外交部长黄英贤和新加坡总理李显龙都对台海紧张局势在短期内无法降温表达关切，并特别担心美中之间因此发生误判或者意外。有研究报告显示，为了抵御中共可能的军事行动，包括日本、新加坡、韩国和澳洲等亚太国家都在增加军费预算。不过，大多数专家并不认为战争迫在眉睫。英国退休外交官查尔斯·帕顿认为，中共在今后十年内的入侵很难说能否成功，一旦失败，将意味着习近平的终结、其梦想的终结，或者还意味着中共的终结。都有分析认为，中共在对美宣泄怒气之后，外交面临两难。有学者预测，当局会逐步调整政策，因为在今年二十大领导层洗牌之前，稳定是首要任务，这个才符合中共的整体利益。
在中共因为一连串社会和经济问题面临越来越大的压力之际，中共别无选择，只能在应对外部挑战时不断让步，避免扰乱内部稳定。自美国联邦众议院议长佩洛西率团访台后，中共开启叫嚣模式，引来多国警告。法学家袁鸿兵教授分析，佩洛西访台具重大意义，都将导致潜在的致命威胁。佩洛西今次访台激怒了北京，也都令到中国小粉红当晚心碎难眠。中共当局随即宣布四日将环绕台湾展开军演，外交部还在次日宣称将制裁佩洛西和他的家属，扬言要让他尝到危害中共国家主权的所谓后果。而佩洛西近于五日在日本东京与首相岸田文雄会面后表示，强调关乎台湾关系法，美国不允许中共孤立台湾。袁鸿兵认为，中共所谓认知战、舆论战、文攻武吓的方式注定失败，军事演习都不过是虚张声势，为自己挽回点面子。他分析，佩洛西的身份和今次访台都在向国际社会表明美国和台湾的关系，并且对保卫台湾的承诺坚如磐石。袁鸿兵表示，中共暴政长期以来为国际社会和台湾划下了许多非法红线，佩洛西今次访问等于是将其全部摧毁。对习近平来讲，除了在国际政治外交上和处理台海问题上的重大失败外，中共党内都会对他造成致命威胁。他还分析，台湾最大的危险在其内部的一些政客、学者和名嘴，他们可能有部分已经被中共暴政发展为在台湾的秘密党员，成为中共渗透台湾的大隐患，如果不可以及时制裁，台湾将非常危险。据台外交部统计，已经超过40国声援台湾，美国、欧盟、日本、英国、北大西洋公约组织、七大工业国集团成员国等近日都向中共发出警告。日本外务大臣林方正已经透过外务事务次官森建良致电中共驻日大使，就中共五围打入日本经济区的飞弹提出强烈抗议。美国国防部长卢埃德奥斯丁都表示，将在台湾附近继续监控共军。共军在台海军演一度传出长春舰越过海峡中线和台湾国军成功舰对峙，虽然国防部并未证实，不过台湾军事迷温若瑟8日晚分享了一段来自5日上午被民船影到正在拦截共军长春舰的成功舰官兵的讯息，并曝光了官兵日记。据日记表述，8月5日共军接获上级指示，持续逼近海峡中线，此时本舰的任务是挡住中线，不让共军进入海峡中线。面对持续逼近的共舰，我们做好了撞击的准备。两舰最近的距离只有200码，我们的坚持让它最后向西驶离，都完成了这五日的任务。8月6日至8月8日，共军尚未结束对我国实施的军事、经济、政治封锁，我军仍持续执行战备任务，秉持着备战而不求战、应战而不备战，相信能让中国见识我国的决心。很多网友留言直呼感动，谢谢国军护卫国土，国军是我们的英雄。还有网友呼吁，希望国家可以为国军提供更多资源，人能做他们的后盾。在结束对台湾周边六个海域进行军演后，中共军队东部战区8日发文称将继续演训，外界关注中共军演未来会否成为台海新常态。台湾交通部周日发布公告称，中共解放军在台湾周边海域进行实弹军演，六个临时危险区飞航公告已于7日12时失效，相关航班和船舶可逐步恢复航行，第七区则要到8日上午10时才会失效。至于中共媒体报道的中共军舰距花莲和平发电厂约11.78公里，已进入我12里领海一事，台湾海军司令部7日通过监控证实此内容是假消息。根据路透社报道，中共官媒央视7日援引了评论员的话报道称，中共将在台湾海峡中线东侧进行常态化演习。中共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在外交部例行新闻会上回应称，是否常态化将取决于美方和台湾。
行政院院长苏贞昌表示，不要仗着自己军事力量到处受肌肉，妨害地区和平。我们绝不在压力下低头，坚持自由民主。苏贞昌仲表示，当外敌当前用各种假信息要破坏国人的团结，要影响民心士气，都要拎出办法来。台湾当局日前宣布，将于屏东丰港一带进行重炮射击演练。与此同时，中共又宣布将从8日至15日再演习。中共外交部发言人华春莹7日在推特发文，这台湾的大陆食物暗喻台湾属于中国，荒谬逻辑遭到大批网友嘲讽。推文中，华春莹称通过百度地图找到台北市共有38间山东饺子馆、67间山西面馆，还写到美国不会骗人，台湾一直是中国的一部分，失散多年的孩子总会回家。这个神逻辑遭到国外网友嘲讽，中国麦当劳多少家，肯德基多少家，美国不会骗人。还有人评论，拎食物来说嘴只会凸显你有多愚蠢。现职足球球评石明锦都嘲讽，台湾有9000家日本料理，美国不会作弊。这个推文一度登上微博热搜，但因为场内民众在中共政府管制下无法浏览详情，有好多中国网友留言询问该 app， 更加有不少人嘲讽官方可以翻墙，人民不可以吗？还有网友发问，既然在中国不允许用推特，为什么华春莹可以？坚持普世价值，弘扬传统文化，看中国，与您一同守护台湾的未来。